嗨，大家好，我现在呢在我是 Dr. Rebecca， 我在跟你分享呢肾脏有问题的一些症状。我们知道肾脏呢是我们身体里面非常重要的器官，因为它需要把我们的身体解毒 ，OK， 把所有的还要把所有的毒素排掉，然后同时呢，它也是要调节我们身体的血。血的 volume 啊，水的 volume， 所以它非常重要的。所以要肾脏有什么问题的时候呢，它是很痛苦的，因为有很多人因为肾脏有问题而需要什么呢？需要最后的就是洗肾，甚至换掉整个肾。所以要确保肾脏有没有问题的话呢，我们一定要怎么样呢？我们要先知道它有什么样的症状。所以其中一个症状呢，最主要的就是什么呢？就是小便有问题。如果小便怎样的问题呢？就是第一个，它改变，本来小便很少吃的，现在变小便很多次，尤其在晚上一直起来小便的。如果是晚上一直起来小便的，你要很注意的，它可能是肾脏的问题，所以我们要注意这一点。第二个小便的另一点呢，它的颜色变，either是太暗色，或者是带淡色，或者是没有颜色，就是没有色，没有黄黄一点点的黄，因为小便都一般要一点点的黄，如果没有的话，它可能肾脏有问题的，这是第二点。OK， 那么另一点呢，就是小便有泡泡，很多的泡沫。OK， 很泡的泡沫，它可能也是肾脏的问题。所以只要小便有问题，我们要想到可能肾脏有问题了，所以我们要去注意这一点，这个是很重要的。那另一点呢，我们也要注意的就是第二点呢，就是什么呢？就是水肿。有些早上醒来的时候眼睛有肿啊，常常眼睛有肿的人，你要注意可能是肾脏有问题的症状来的。或者第三个问题呢，就是呢除了眼睛有肿，可能脚有水肿啊，ankle 有水肿啊，水肿是一个肾脏的可能问题，尤其是糖尿病的病人啊，或者是高血压的病人，如果有这个，他可能肾脏的问题。那么除了这个呢，还有一个呢，就是呢，什么东西呢？就是我们也要注意的，就是第三点呢，就是皮肤有发痒。皮肤有发痒的人要很注意，因为皮肤有痒的人很可能是肾脏有病的人。OK， 所以常常有皮肤发痒，皮肤发炎，你要想到可能跟肾脏有关。第四个点呢，就是什么？就是贫血的。如果一个人有贫血的症状，是可能会肾脏哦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肾里面有一个荷尔蒙是专造什么呢？让身体造血的哈，能够调节身体的血。所以如果有贫血呢，它有什么症状呢？肯定贫血样子看了贫血咯。第二个呢，就是常常觉得很疲累啊，或者会头晕啊，或者手脚冰冷，或者是怕冷。OK， 这一些都可能是的，有一些甚至睡不好，也可能是贫血的症状来的。所以我们要看，如果贫血，莫名的贫血，我们要想到它可能是肾脏的问题，所以我们要去注意它啊，这是肾脏。那另一点呢？肾脏还有可能一个问题是很多人不够知道的，就是因为肾脏本来要过滤这些毒素嘛，尤其来自蛋白质的毒素，这个就是ammonia 的里面的这些毒素，但是如果它不能够过滤的很好，有一个问题就是它可能讲话的时候有什么呢？有味道 ，OK， 什么味呢？就是那个毒味，毒味什么味的？尿味。所以如果讲话有尿味的人呢，你要小心的哈。你觉得他有口臭啊？是不是有尿味？如果是尿味，很可能是什么肾脏有问题了。另一点呢，他吃的时候他觉得有那个重金属的金属味道啊，很强的金属味道，他可能也是肾脏的问题。所以这一点我们也要注意的啊，不能够他讲话这种味道呢，我们要去想是不是肾脏有问题了。OK， 当然这是一个这几点很重要的，我们要看到它有问题。那一点最后一点我要跟你讲呢，肾脏有问题的，尤其肾脏发炎的人，他可能有个症状，长期腰酸背痛啊，尤其哪里腰酸背痛呢？就是在腰上部的背痛。OK， 那个也是一个可能肾脏有问题的，所以我们要去注意的。希望这几点呢，能够帮助你们更清楚的看到肾脏的问题哈。而且不要忘记，肾脏有问题，很多时候你没有去察觉的时候，没有去注意的时候呢，是会到后期的，而很多呢
一开一知道的时候去 check 出来呢，就会发现到什么，已经到后期了，那后期太迟了啊，而且很多都要洗肾。不过我要跟你讲一点很重要的点，就是如果有肾脏的问题还没有到洗肾，赶紧的做自然疗法的医治。为什么发现到他们真的用中医疗法，用针灸加上用草药西草药加上呢用营养解毒呢，真的帮助很多肾脏病人呢，最后不用去洗肾啊，所以要赶紧的快点的保护它啊，以后我会跟你分享怎么样能够保护你的肾脏。 OK， 希望今天能够帮助你。好，谢谢你，再见。